赚钱并不等于技术好。我遇到过很多年轻人，他们大多感到焦虑。如果你问他们从事什么工作，他们的回答通常是打工，每月几千块，想结婚，支付高额的彩礼，买车买房。看着别人过得幸福，而自己一无所有，总是为一些无关紧要的琐事焦虑、内耗。事实上，我们应该关注的是如何摆脱那些让我们不开心的琐事，而不是沉迷其中，困于焦虑的牢笼。与其焦虑不安，不如思考如何提高自己的收入。陷入焦虑并不会带来任何帮助，反而会让你消耗能量，浪费时间。事实上，你其实是在别人设置的圈子里为别人活着。这片土地上流行的文化告诉我们，不能做自己，不能独立赚钱，必须打工，打工才是通向美好生活的唯一途径。一旦你做到独立赚钱，不再打工，不受时间和空间的限制，你会发现自己之前的焦虑是多么的愚蠢。如果你能放下手头的一切，去思考自己未来的道路，你可能会吓一跳。因为你知道，如果不工作就会饿死，你只得每天忙碌，最后把自己从年轻的卤蛇熬成年老的卤蛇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人生除了打工，还有很多美好的选择？你不仅可以追随自己的兴趣，同时也能轻松赚钱。你要相信，这完全是可能的。过去大家的眼界比较狭隘，但现在机会比以往更多。如果你能花些时间全力打造一份稳定的事业，赚取稳定收入是完全可能的。我自己就是透过在网络上分享个人观点，渐渐积累粉丝，最终实现了在网络上赚取收入。每一天过得都非常快，你是否意识到去年你赚了多少钱，提升了多少？回顾1年前的自己，是不是觉得当时的自己很傻？还是只是机械地拿着几个月的工资，按部就班地过日子？有些人半年时间已经准备好换车，计划着带女朋友去哪里旅行，而有些人年初就说要赚钱，要突破，结果半年过去了，却没有付出什么实际行动。打工就是在浪费生命，犹豫和懈怠也只会拖慢脚步。我之前提到过一个观点，很多培训技术的机构其实是在引导你走向打工者的道路，而不是培养你成为老板的思维和能力。他们的目标是让你透过升职加薪或找到工作来实现梦想，宣称学习某项技术后，你就能登上人生巅峰，彷佛找到一份工作是一件非常值得庆幸的事情。在我看来，凡是迷恋技术的人，往往注定要给别人打工，成为被剥削的对象。所谓的技术对赚大钱没有任何帮助。学了之后，你可能会遇到2种情况。第一种是学了以后发现自己并不喜欢，最终放弃了这项技术。这样的例子非常常见，你的大学专业和现在的工作可能也完全不一样吧。许多人报名培训班，学了一半觉得不适应或者坚持不下去，最终也没学成，钱也交了，什么都没收获。第二种情况是学会后，只能靠这项技能勉强维持生计。很多人学了某项技术，找到一份工作，月薪几千元，然后就满足了，选择躺平。如果始终不提升自己，到了35岁，可能就会被裁员。我有个老板朋友，他手下有一位非常优秀的员工，他考取了某个消防证书，听说非常难考，必须是学霸才能考出来。但当我问他月薪时，竟然不到1万。许多人固执地认为学了技术就能赚钱，这种思维往往来自于父母的教育，家里什么活都不让你做，什么都不让你操心，你只管好好学习，考上大学，找份好工作，你就成功了。于是你拼命努力，考上了大学，结果毕业后，如果你不是非常优秀，找不到理想的工作，只能经常加班。而且打工的道路是最内卷的，竞争惨烈，你要被许多人选中，在成千上百的人中脱颖而出，技术比别人好，要求的工资少，才能留下，才有可能获得微薄的工资。此时如果你不继续深造技术，很可能就会被替代。无论你的技术有多好，总会有人比你更厉害。
有人可能会问，如果我的技术已经达到顶级，没有人能超越我，那我不就可以高枕无忧了吗？其实你想多了，哪怕你的技术再强，一旦公司开发出能替代你的技术，你也得下岗。那些执着于钻研技术的人，大多数都是穷人，几乎没有例外。一旦你决定深入钻研技术，你就已经成为了技术的奴隶。迷恋技术只会让你越来越依赖外部的工具，独立思考能力日益减弱。社会上有4种角色：打工人、自由职业者、老板和投资者。打工人最看重技术，他们努力提升自己的技术，在原本微薄的收入基础上争取更多收入。其他3类人不需要进入如此内卷的赛道，他们不需要花心思在各种技术上。自由职业者已经能够完全独立赚钱，产品、行销、客户都由自己来完成。如果他们还沉迷技术，最后只会走向失败，因为他们研究的核心是人性、行销和客户获取。而老板更不会迷恋技术，他们需要的是统筹规划和寻找客户。技术性的工作交给打工人去做就行，招一些有学历的人，给他们合理的工资，让他们像机器一样工作。只要你成为自由职业者，你会发现那些谈技术的打工者已经没有救了。他们每天讨论技术，拿着微薄的工资，永远无法改变现状。因此，你要尽早跳出打工者的赛道，学会如何独立赚钱，掌握行销技巧，了解人性，成为一个能够自由赚钱的独立职业者。今天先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对你有帮助，欢迎按赞订阅智慧补丁，超越自我，完善人生。